76岁资深演员石英是电视剧中的熟面孔，先前陆续在民视的本土剧中演出，不过近4年来已没拍戏。据悉，石英透露自己去年初感冒，不料引发肺炎，在医院住了将近20天，让家人非常担心。所幸后来痊愈出院，连医生都大赞石英意志力强。据《自由时报》报道，石英16年前曾动过换肝手术，去年初又因为感冒引发肺炎住院，从鬼门关前走一遭后感触良深。他认为最重要的事就是把自己照顾好，有了才是对家人负责。日前，他公开出席活动时气色佳。石英表示，自己年轻时只要工作结束，几乎天天游泳健身，可能是因为如此才能挺过大手术。已近4年没演戏的他坦言，自己拍了一辈子的戏，最喜欢、最拿手的还是演戏。虽然这阵子都在休息，但石英也都在家中看戏，希望把自己维持在线上的状态。他也表示，出门工作就像有戏拍，人会更